当天卤的驴肉，这是驴皮，和牛科技鱼很火。凉了嘛，你热一下就没，对，大概率是加凉了。俗话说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，今儿个非吃不可。华清东路官方驴肉王，下午2点，价目表，这是当天卤的驴肉，看一下。这啥有啥？这一块是几块钱呢？切2两，再要个火烧。驴肉汤就是驴骨做的啊。咱是纯驴骨，你哎呀，这美不美？美，这是驴皮，伙计们，没科技鱼很火。大块肉，哎呀，这看着忒肥。就是凉了嘛，你热一下。正常算多钱？多钱？那就付50块。再给那66，环境还是不错的。驴肉、驴肠还有驴皮，老板专门给咱切了一些肥瘦。他们家也开了20年了，本来起高粱配，结果机缘巧合没配成，所以我就过来。刚才一进门，别的胃口真的是香。汤来了，这老板一进门就特别热情，我估计大概率是加凉了。你看这肉漂亮不漂亮？谢谢姐，驴肉火烧。这里头除了驴肉之外，还有焖子，有青椒，皮儿看着也比较酥脆，汤比较鲜，也没有啥花椒大料，就是搁了一点盐。伙计们，最近为了给大家拍摄更高清的画面，我换了台新设备。如果你升级设备需要资金周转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节。打开抖音我钱包放心节，激活额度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别火烧，虽然不大，但肉也加满了。表皮非常酥脆，也加焖子了。要不加焖子，这一个10块钱拿不下。来个驴小肠，蘸个汁子，你再看一下。这个驴小肠尖尖的，而且细腻光滑。这是驴皮，大家看，口口弹弹的，弯弯的，尖尖的，口感非常好。老板专门给切的肥瘦相间，这吃还才香。金而不完，毕竟也是开了20年的老店了。再来一口肉，这碗驴肉汤有枸杞，有红枣，还有萝卜，而且没有放啥调和大料，就是盐，所以它的口味是鲜甜的。下午比较适合喝酒，可惜我是一个人来的。伙计，你吃了吗？把这个驴肉一大包。